Hello， 姐妹们，今天做了香香辣辣的香菇牛肉酱，真的是好吃又简单，随随便便熬上这么一大锅，平时夹馒头或拌面都非常的好吃。熬牛肉酱的话，咱们一般选用牛瘦肉，我买的是牛腿上的肉，这里是1斤。接着咱们给它切成长条，然后切成大一点的颗粒。等一会我们炒制的时候，它还会缩水，所以大一点的颗粒的话，在里面口感会更好一点。接着咱们再切一点点干香菇丁，然后准备一点配料。这里的小米辣我用了150克，姐妹们咱们可以调节辣度，不爱吃辣椒的姐妹可以像我这样把小米辣换成大部分用那种红色的辣椒代替，这样的话就不会很辣了。再来点生姜还有大蒜，咱们用料理机全部给它打成沫。咱们熬牛肉酱的第一步就是要先做料油，料油的话制作过程就是跟辣椒油的第一步是一样。一般熬牛肉酱选用的都是菜籽油多，咱们烧至3成热，加入香料，将这些香料全部炸至金黄，然后捞出来，这就是料油。今天这个油比较多，我们盛出来可以用它来凉拌菜或者包饺子，都非常香。剩下的油咱们就可以把刚刚切好的牛肉粒倒进去，然后炒出水分，等到这个油变得比较清亮，再加入辣椒末和蒜末。先加入这种水分比较大的，将水分给它熬干，熬干之后再来加入香菇丁，我用的是干香菇丁，当然你也可以用那种湿的香菇丁，新鲜的香菇也可以。接着咱们来调味，40克的黄豆酱，50克的豆瓣酱，生抽25克，老抽10克，蚝油10克，味精5克，糖15克。你可以尝一下味道，我觉得味道刚刚好，就没有加盐了。最后我还加了5克的辣椒面，这个辣椒面能够出红油，但是不是很辣，当然你也可以不加。然后咱们给它小火慢慢的熬，熬到没有水分为止。临出锅前来1小瓶盖高度白酒，然后再来加入熟的白芝麻或者是熟的花生米，咱们给它搅拌均匀。接着放凉之后，可以装进无水无油的瓶子里冷藏储存就行了，特别的简单省事。咱们花1下午熬上这么一大锅，平时用来夹馒头呀，或者是拌面条、拌米饭都可以，真的巨香巨好吃，而且自己做的大颗的肉粒，吃起来特别的过瘾。当你每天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冰箱里直接拿出牛肉酱，然后花几分钟下一个面，就这么一拌，特别的简单省事又好吃。